新鲜的百合掰成小片，在凉水中浸泡10分钟，这样吃的时候脆甜。配少许焯过水的木耳、彩椒，还有焯过水的油菜叶，加少许的蒜末、辣椒油，不吃辣的可以不放，再放少许的香油、适量的盐，还有少许白醋，用手轻轻的拌匀，看着颜色青红白绿黑，而且吃的时候生脆甜。木耳炒百合。木耳泡发，百合洗净，青椒、胡萝卜切片，油热下胡萝卜翻炒，放入青椒、木耳，放入葱蒜、生抽、盐，翻炒，放入百合，出锅前淋入水淀粉，翻炒均匀即可。青椒、木耳脆嫩，百合甘甜，营养健康。您知道西芹百合在家怎样做清脆爽口有营养吗？今天我就把最好吃的做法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对您的厨艺有所帮助。接下来的要点和细节您一定要看好了。首先把清洗干净的西芹削去表面的筋丝，然后给它斜刀切成菱形块。这个百合吃起来不仅粉糯香甜，而且特别新鲜，关键还擦得干干净净。锅中水开，加入1勺的精盐，再放点食用油，先下入切好的西芹，大约焯烫20秒左右，再下入百合和胡萝卜，轻轻焯烫一下，捞出沥干水分，另起锅油热，下入姜蒜片、西芹、百合，开大火给它翻炒2下，调味再加盐、鸡精提鲜，少许白糖，一点水淀粉勾芡，最后翻炒均匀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西芹百合清清爽爽，真的比大鱼大肉还好吃。注意看，这个是酒店很火的砂锅焗百合，鲜甜粉糯，好吃的不得了。选用兰州的9年百合，它是出了名的好吃。用刀修整一下2头有泥锈的部位，再一片片掰下来，用清水清洗2遍，去除粘在上面的泥沙，变得洁白如玉。碗中放1勺生抽，1勺清水，少许白糖和胡椒粉，蚝油，搅拌均匀，先放一边。砂锅中热油，先倒入姜蒜头炒出香味，再放入洋葱炒香，接着放入百合铺整齐，淋上刚刚调好的料汁，扣盖中火焗2分钟，沿着锅边淋2圈花雕酒，激发香味。30秒后开盖放枸杞和葱花点缀即可，香气扑鼻，粉粉糯糯，一吃就停不下来。这个品味人生，您知道在家怎样做清脆爽口、营养丰富吗？今天我就把最好吃的做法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对您的厨艺能有所帮助。接下来的要点和细节您一定要看好咯。第一步，来的苦瓜，给它切头去尾，再给它一切为2，然后2开4，接着咱们给它片去瓜瓤，再给它从中间切开，切成长条，最后给它斜刀全部切成菱形块。菠萝先切成厚片，再切成条，再斜刀切成菱形块，再摘点百合淘洗干净备用。红辣椒切成菱形片搭配颜色。第二步，空碗中加入适量的精盐、鸡精、一点点糖、1小勺的清水，
最后加入少许水淀粉搅匀备用。第3步，锅中水开，加入1勺精盐，再滴几滴食用油，先下入改好刀的苦瓜和菠萝，焯烫20秒左右下入百合红辣椒，轻轻焯烫一下，捞出控水。第4步，锅中加入少许底油，下入所有配料，翻炒片刻，淋入提前兑好的料汁，快速翻炒均匀，淋入少许的葱油，翻炒均匀，盛出装盘即可。